记者陈建志台中报道，台中一名21岁陈姓男大生七年前罹患全身性红斑狼疮，最近因小便尿溢起泡沫及手脚水肿就医，医师紧急给予类固醇治疗，但患者担心出现月亮脸、水牛肩副作用，未定时服药造成肾功能恶化住院治疗，经紧急洗肾合并免疫抑制剂治疗后才让病情稳定顺利出院。医师提醒使用高剂量类固醇超过两周以上才有可能出现副作用，民众无需过度恐慌。亚大医院过敏免疫风湿科主任蔡兆基今天表示，这名就读大三的男性患者罹患全身性红斑狼疮多年，近来发现小便泡泡多且粘稠，手脚也出现水肿而就医，看诊后开类固醇让他服用，但患者担心吃类固醇脸肿得像月亮，并未定时服药造成肾功能越来越差，即使吃免疫抑制剂治疗也没效。蔡兆基表示，患者因水肿及腹水情况加剧，尿毒更持续升高，紧急安排住院血肾治疗，住院期间发现血小板每毫升仅3万，正常每毫升30万以上，合并细菌感染，决定给予抗生素治疗，终于让病况控制顺利出院。蔡兆基指出，全身性红斑狼疮为免疫系统相关疾病，而免疫系统是身体所有组织器官功能的调控中心，当免疫系统降低时，为了适应环境很容易发生异常，若遭到经常性病毒及细菌感染，就会有不正常的自体抗体产生，严重者更会引起自体免疫疾病。蔡兆基表示，全身性红斑狼疮发病初期常出现全身疲累，症状以皮肤红斑及关节炎最常见，需透过免疫调节剂奎宁治疗，但若侵犯肾脏、肝脏、肺脏及脑部等器官，就必须使用类固醇，强调使用高剂量类固醇且超过两周以上才有可能出现月亮脸等副作用，少量类固醇并不会，请患者无需过度担心，避免病况恶化。